远看山有色，近听水无声。大家好，我是三乐大掌柜。人民网点名上门维修这个事情了人民网呀，这次是动真格的了。因为上门维修这个乱象，大掌柜在视频里面已经提到过很多次了。这次人民网要提出来了，那跟大掌柜提出来，那感觉肯定是不一样了，对不对？上门维修乱象需整治，来信调查，这是人民网发出来的。人民网先是刊登了一个读者的来信，编辑同志，上个月我家的水阀坏了，我用手机搜到一个优惠的这个水阀维修，报价是35块钱，打电话预约后，维修师傅上门很快就修完了，结账时告诉我35块钱只是代金券，还得额外补钱让我付220，无奈之下我只能付款。但想想这样的经历，心中很是不平，心中气不过，希望媒体关注这类现象，推动有关部门整治市场乱象。这是来自重庆江北区的一位我们的老百姓的反馈。日常生活中，上门维修是解决家庭维修问题的便捷途径，给居民生活带来了便利。然而，有很多的读者和网友表示，上门维修存在一些不规范的问题。就像这封读者来信所说的，维修报价前后不一，还有的消费者遇到维修材料以次充好、售后难、维权等等问题。记者就此采访相关人士，就整治维修市场乱象问题提出一些意见和建议。大掌柜把整篇文章看了一下我觉得用一句中医的话来说吧，可能有些事情是治标不治本。为什么？因为上门维修乱象这个事情已经发生过很多年了，可是直到现在都没有办法得到统一，没有办法得到解决。为什么？我觉得这和平台有关系。因为我们先慢慢分析。很多的上门维修服务往往呢有信息差，这个信息差就是我们的用户并不知道真实的情况到底是什么样子的。有时候我们看到马桶堵了，之后可能只需要5块钱到6块钱的疏通剂或者是其他的一些东西可能就通了。但是维修人员上门来之后说，你这里面这个东西塞的比较厉害一些，可能要给你更换一些东西。他一番折腾之后，可能这个马桶更堵了，都有可能当然也有这种一番折腾之后给好了，他问你要钱，这个时候就看你给不给的问题了那像大掌柜上次我整一个马桶，我请这个师傅上门来用各种的这个工具整完之后，这个师傅直接要价是200，但是我看到当时平台的报价只有30来块钱，这个钱你给还是不给？很多人就给了，包括大掌柜。为什么会给？因为你觉得这种活人家这么努力，挣点钱不容易。可是我们真的他的这种不容易很多都是表演出来的，这个是我的后面我才知道的。那还有呢，换灯泡在换的这个过程中他给你一番的折腾完了之后，给你检查各种的电路。因为其实有一些东西它确实是接触不良，他这个维修人员一看你这个就是接触不良，但我不可能跟你说接触不良，我现在白跑了一趟我给你把这个灯泡给拧紧了一下好了，那你说我这来了你算不算钱的问题？我这来一趟算不算钱？这是我要说的一点。那么第二点就是我们顾客跟平台之间的博弈。因为大家都知道，我们有时候看到家里的东西坏了找不到人来修，这个时候大家习惯的这个途径就是在用手机去找。手机一找呢，它推出来的这些信息都不是无缘无故推给你的，那肯定是平台和平台之间的竞争，甚至是这个用户和平台之间的一种绑定。也就是说，平台把信息推送到这里，用户能搜索到这个信息，之间都是有利益的链条的。那么平台肯定要赚一笔钱，或者说平台要付出一部分钱
啊，这个地方就很有意思了。都来到了我们的第3点，如果平台它是负责给钱推送的，那么推送的那个人就要给平台钱了。他和平台的关系就是他给钱给平台，平台呢又通过一定的流量给到你，平台赚一个什么费用呢？赚一个提成费。那么平台赚的这个费用就摊到了推广人的手里，也就是我这个五金门，我这个修理的人员吧。我这个修理的人员，我付费让这个平台把我推给了你这一户人家，你这一户人家把我雇到了，我推广费我花了40块钱，我才接到了一个单子。那我在你这儿，我要是不挣够40块钱以上，请问我这个推广费还要不要花？这就是我和平台之间的一个竞争的关系，而平台和平台之间也有一种竞争的关系，所以就搞得就异常的复杂。那么在这个异常复杂的这个环节里面，我觉得是有一些企业在这块故意作恶的嫌疑，而这个企业我就不点名了，大家也就明白基本上是什么样的企业。那我为什么这样说呢？因为上次大掌柜维修电脑，因为我电脑坏了，我就请一个师傅上门来维修电脑。这个师傅上门之后，我跟这个师傅聊的就比较好一些。这个师傅说，哎呀，我其实来这里我都亏了，我来这里是亏了。我说你来这里为什么是亏了呢？他说呀，因为我们从这个平台接单，我们是要给钱的，我们接一个单子大概给多少钱，就是多少展现给多少钱。我来你这儿我就收了10块钱，但其实我的成本是20块钱。也就是说，我到你这儿，我自己先要掏20块钱，我才能到你这个想要修电脑的人这里。大掌柜才知道原来还有这么一回事儿，我就不好意思，我就说，哎呀，那算了嘛，我就15块钱嘛，让你少赔5块钱。师傅说，哎呀，我真的要不是今天跟你聊这么多，我肯定要收你30-40。啊，为什么他说我跟你聊这么多，我要收你30-40？因为我不是个体。他仍然在一个平台上面，也就是说，在这个事情上面，在我们用户跟维修人员这个上面啊，有3-4层的转包关系，平台和平台之间的，平台和维修人员的，平台和用户之间的这种关系十分的复杂。在这个复杂中，每个人都想多赚钱啊，就最后就坑的谁？坑的一个人，那就是消费者被坑了。而其他的这些平台和其他的这些维修人员，或者说工作人员，或者说是工作人员组成的一个公司的第三方公司，平台、第三方公司、维修人员和我们的用户啊，4、5方的一个利益的角逐。而谁是出钱的，谁是被宰的那个人呢？就只有用户。也就是说，这一个用户就被很多个机构或者说个体或者说第三方公司要联合起来要弄这个用户，那用户怎么可能不多掏钱呢？这是大掌柜我想说的。那么如何避免这种乱象呢？市场调节，有这样的市场，就一定会有相应的公司诞生。而这个公司我们是需要有一个非常好的一个东西把它能够生产出来。这个公司有点类似于什么呢？有点类似于以前的我们说的外卖呀、滴滴呀等等。大掌柜，你这句话什么意思？我告诉大家，出租车司机在之前他们的身份地位是能够取空姐的在20年前，大掌柜今年40岁。20年前我20岁的时候，15、16岁的时候，那个时候我们整个国内的出租车司机那都是能够取空姐的。你要进出租汽车公司那是难上加难的。现在呢？现在出租车司机赚钱吗？你说也赚钱，但他地位还有原来那么高吗？请大家思考这个问题。也就是说，是谁把出租车司机的地位给拉下来的？大家想那么我们继续，
把以前的一些垄断行业打破的是什么？就是新的服务模式。比如，再给大家举个例子，报纸。以前大家的报纸都知道，那是自由买卖的报纸，有一部分是自由买卖嘛，对吧？大家哪份报纸比较好，大家都去购买。后来为什么报纸不流行了？报纸不流行了，你说这些报社的人员靠什么活？除了那几个你不买我报纸不行啊这样子的家伙之外，其他的报纸都怎么样？都没了啊，该没的都没了，基本上都没了，变成了什么？自媒体，变成了自媒体，就是类似于大掌柜这种类型的，或者是拍摄其他的这种类型的自媒体了。而官媒也基本上变成了自媒体的这个媒体。那现在谁还看报纸？你在大街上你还能看到看报纸的人吗？给我找一两个。大街上看不到，办公室总有吧，总有看报纸的人吧。那如果你进了一个公司，发现这个公司里面竟然有人在看报纸，那就没错，经济下行的时候就要找看报纸的公司啊。这大掌柜的题外话我就不多说了。所以说上门维修要让价格回归到理性区间，我们需要的是什么？竞争。而这个竞争怎么促成这种竞争？这个我觉得是有办法的，或者说是有平台在做的，只不过要打破这种迷雾一样的市场。需要什么呢？这个就是一个又要讨论很久很久的话题了，这个留作我们下次讨论吧。谢谢大家，如果大掌柜的视频对你有所启发，希望你能够转发给更多的朋友。下次再见。